大家好，我是 Pinky， 欢迎回来我的频道。Don't stop, never give up, Pinky, don't stop, yeah. 今天呢，要来跟大家分享的主题就是这样，我的指甲油们。那平常呢，大家看我擦或是一些询问度比较高的产品，其实很多都停产了。所以呢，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我近期购入爱用，然后都是还买得到的。虽然说有些是国外的品牌，大家不是那么方便好入手，可是只要你愿意支付国际运费或者是找代购的话，大家不得死还是可以买得到哦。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指甲就是非常赤裸啦，好害羞哦。就是等一下呢会每一只手指头都上色给大家看，所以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在影片正式开始之前，要还有小铃铛啊。好的，那影片就正式开始咯，这个啦。好的，各位观众，要跟大家分享第一款就是这个 UNT 的 Nail Lacquer， 我的颜色是 GD055。 这款指甲油跟着我去日本、美国，现在来到了新加坡，是我现在身边最老的一罐指甲油。我自己个人认为红色指甲油是最能够展现女生气场、态度以及个性的颜色，这个颜色就算是我的命定色的概念。大家可以看到 UNT 这个刷头，它是有点圆弧形的，虽然刷头偏大，可是很好上色。你们瞧瞧，哪怕是小妞妞，它也是能够上得非常均匀，然后呢也能够很服帖指甲的弧度，一层就这么显色啦，素巴拉西。哎，涂好涂满就是像这样子，不好意思，就是有点涂出去，但是大家不要介意这么多嘛，交个朋友。接下来这一罐呢是 Excel 的 NLEE， 它是一个干燥玫瑰色，然后带一点点浅咖色调在里面。这个颜色呢也是只要我擦，就是一定都会有人问我说这是什么颜色啊，好漂亮啊，算是一个蛮符合大众品味，然后知性温柔百搭的颜色。 Excel 指甲油呢，我觉得它有个特性就是非常的持久，而且光泽度非常高。以开价的产品来说， Excel 可能不是最便宜的，但是它的品质绝对是媲美专柜，值得购入的。它的刷头偏小，然后是切齐的面，但我觉得也是还蛮好上的，使用上没有太大的问题。它上完一层之后呢，颜色还是会有一点点透透的，现在这个颜色就有点像是红茶牛奶的感觉。来饱和两层，涂好涂满给各位看看。哦，加碎加碎，这颜色除了显白之外，也会让手指头看起来很修长。接下来这一罐也是询问度很高的粉红色指甲油，是 Essence 的 Le Gel Polish， 这个颜色是77号 Dreaming of Love 问号，所以我尾音上扬。 Essence 的指甲油非常非常便宜，可是呢 quality 却是非常的好，所以我很喜欢。你们瞧瞧，这饱和度不是在开玩笑的，一层颜色就很漂亮了。而且呢它的颜色亮归亮，可是不会让人家觉得很负担，是蛮适合夏天擦的，很女性化的一个颜色。来擦两层，擦好擦满，是不是很漂亮？这颜色斯巴拉西。接下来这一款呢，是之前在我的影片里面有出现的偏光玫瑰色指甲油，然后它是大创的升级版 3P 的限定产品。大家从瓶身里面可以看得到，它是一个金属偏光，很像美人鱼肌的颜色。指甲油的刷头呢也是偏细长的，虽然说是那种有点透透的颜色好了，可是你看它光上一层啊，也不会有那种很强烈的笔刷感。这个产品的特点就是 made in Japan， 可是价钱非常的便宜，而且重点是它好持久哦。虽然说干燥时间就是跟一般指甲油差不多，可能还要再久一些些，可是一旦它干了之后，它可以维持1到2个礼拜不是问题，很厉害。这是它擦一层的效果，上了两层之后就可以完全遮盖住我颊面的颜色了，非常的饱满。这个指甲油的颜色很棒哦，就是呢它的粉红色会让你的整个手看起来比较有气色，可是呢金属的偏光会让你的手指头看起来比较修长，就是肉有延伸的概念，喜欢吗？
接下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 Nailholic 的指甲油。我自己个人非常喜欢这个指甲品牌，是因为它真的单价很便宜，而且小小一罐你就是不用担心说会用不完。哎，是说指甲油也很少用到底的啦，我觉得算是一个非常钱包友好的指甲油品牌，品质在线，颜色丰富，选择又多，价钱又合理，所以非常推荐给各位。特别要跟大家分享就是这罐橘色，你知道吗，它真的超级霹雳显色的。以开价指甲油来说，我觉得很难能够做到这么饱和、这么鲜明的妆效，而且又很持久。它的刷头比刚刚跟大家分享的那几个牌子又在更小，但是也 OK 啦，反正就使用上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哦，是不是很显眼、很亮眼？一层而已，一层呢，我都习惯从中段画一下这样子，然后再整个这样带过去。我妈妈跟我说这样子会比较持久。现在上一层虽然说有一点点不是那么的均匀，还有一些笔刷的痕迹，可是不用担心，等一下上完第二层之后，这个 situation 就会 gone 了。好，这是擦完两层的效果，大家看看啊，是不是很像贴甲片？好亮，然后好饱和哦，这个就真的是欧美辣妹色。如果说你是一个黑皮肤的女子，你擦这个颜色 ，Oh my god， 辣到个不行。这个指甲油呢，我觉得它有个 bug， 必须跟大家讲清楚、说明白。你在卸完它之后，会发现你整个指甲油的甲面变成了黄黄的，它的色素会有一点点的染色，甲面会丑丑的。那另外这个颜色就没有发生过类似的问题，所以这个橘色大家在买的时候这点 keep in mind。接下来呢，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一款 UNT 的 Sun MV， 跟各位分享的颜色是 S1045。这款指甲油一开始是汤姐推荐给我的，然后看到之后就立马去屈臣氏购入它。我发现它跟我爱用的 KL Polish Winter is Coming 非常非常的类似。相比较之下，不管说是亮粉的细致度啊，或者是说在指甲上呈现的感觉都很像，持久度也是赞赞的。所以这两款指甲油我都很喜欢，但 KL Polish 因为停产了嘛，不好购入，所以呢，这个就是一个很棒的 dupe。这个颜色就很像那种贝壳甲面的颜色，透透亮亮的，然后一年四季都很适合使用，算是一个你不知道要擦什么颜色，或者是说穿搭啊，想要百搭的话，非常方便的一个无脑指甲油。而且就是因为它透透的，所以如果说你不小心涂得有点丑，都不会那么明显。斯巴拉西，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刷头是比较大的，像是这种小范围的就没有像刚刚一样那么好描绘，但是其实影响也不大。它的亮粉里面有蛮多那种偏蓝的冷色调，所以就会让你的手部肌肤看起来有明亮的感觉，一层的妆效就已经很美了。接下来两层擦好擦满，两层的话你指甲的肉色就比较没有那么透了，会变得比较有存在感。哇，这个亮晶晶我可以看一整天，好漂亮哦。中间插播一下，我很害怕我勾到我这边的指甲油，所以来点一下这个 Essence 的快干液。我一开始购入的时候觉得它很极乐，结果没想到日久见人心，发现说哎，我错怪你了，它很好用哎。虽然说不是那种秒干，但是确实会缩短你指甲油收干的时间，而且呢它会在你的表面形成非常强力的光泽感。重点是啊，它这个滴管状的有没有很有仪式感，然后看到指甲亮亮的油油的，就觉得啊送啦的那种感觉。好，等这边收干差不多，我们继续进行其他四只手指头的部分。好的，指甲呢干得差不多啦，我们接下来进行到我想大家都非常期待的这一盘亮片指甲油的部分啦。跟大家隆重介绍一下，这个是新加坡的指甲油品牌，它叫做 Fun Lacquer。 然后一开始我知道这个牌子是在 Simply Nailogical 它的频道里面认识它的，在它很多评比里面都有说这个牌子的指甲油是最亮的，然后 Holographic 就是那种亮片折射啊，现在看不太出来，可是它其实在阳光下
会呈现的是那种七彩的彩虹光，就很像我们 CD 的反射光那一种。我今天介绍的这四款里面，只有这一罐它没有彩虹折射光，可是它的亮度真的是从内子宫到外太空，从内子宫到外太空，就是超级亮的那一种。那 Simply Nail Natural 它现在也有自己出指甲油品牌嘛，叫做 Hello Taco， 可是因为它的运费比较贵，所以我就是蛮冷静的。既然我的所在地在新加坡，所以我就是买了这四罐。先来擦这款 Payday， 它的名字很幽默，就叫做发薪日。我完全 get 到这个指甲油的名称，因为我每次一拿到薪水就觉得自己是百万富翁的感觉。所以这罐指甲油呢，就是非常的珠光宝气，亮君君。它的刷头跟 UNT 有点像，就是扁平但是有弧度的这种刷头，算是我最喜欢的刷头。给大家看它一层的妆效是如何。单上一层的话，它的亮片密度不是非常的高，所以如果说你是一个比较喜欢自然感觉的女生的话，也许这样子对你来说就是够了。如果说你是追求终极的整个颊面都是满满的亮片的话，你可以把它涂在海绵上压它，但是我没有那么搞刚了，我都直接刷色这样子而已。通常亮片指甲油我都会擦个三层左右。那在这边要跟大家补充的就是呢，我觉得 Fun Laker 这个指甲油的品牌，他们的成分蛮安全的，然后呢在卸除的时候也很好卸。一般这种亮片指甲油其实你都会卸到发疯，对不对？可是呢它的没有，它好卸的程度就跟一般这种指甲油差不多，所以我觉得非常厉害跟优秀。那我用的亮片指甲油品牌真的非常非常多，这个品牌是我目前为止最推的，所以它的单价虽然说是偏高的，可是我自己是觉得还蛮值得的啦。好的，我现在来上第三层啦。哈哈，好亮啊！大家喜欢这种感觉吗？我喜欢，我好喜欢啊！好，接下来呢，来擦这一款叫做 VVIP， Very Very Important Person。这罐指甲油除了本身它是那种偏光色之外，它里面的亮粉也是 holographic， 就是各种不同质地混合在一起。这个擦上去真的很有果酱的感觉，珠宝果酱。上一层呢，感觉就是透透的，然后有一些小闪粉这样子。可是如果说你多叠它几层哦，不得了，碎嘎！赶快来叠第二层给大家看看，这种果冻啊、果酱啊，但是却有华丽的珠宝感，真的是很可爱哎！我觉得很适合夏天擦这个指甲油，青春洋溢啊，活泼元气，但是又带着华丽感。这个颜色因为它底色还蛮重的，所以我觉得擦两层就够了。接下来来看别的颜色。接下来这一款它的色号是 Phoenix 凤凰，然后我真的觉得如果说我是一瓶指甲油的话就是这个颜色了。它虽然说是粉红色，可是又有偏光，又有很多细闪，薄擦呢就是透透的很可爱，厚涂就是华丽，有点浮夸又不会太浮夸。哎， That's me。 虽然说我本身是蛮浮夸，但我不管啦，如果我是指甲油的话就是它了。最后跟大家分享的这一款是 Fun Laker 的Top 1%， 是一个偏银的靛蓝色指甲油，但是同时之间呢也是 holographic， 跟 Payday 很像，它是一个透明的 base， 然后有很多不同的亮粉在里面，所以呢它也是要涂比较多层才会看起来比较饱和的。如果说你的亮片密集没有很密的话，看起来就会很像中毒，所以这个颜色呢就是建议一定要涂三层左右，涂好涂满。第二层擦好是像这个样子，擦了三层之后就非常的饱和，亮君君。滴上快干油，等一下准备来 party time 咯。 Yes。 好的，以上呢就是今天的影片，希望你还喜欢。如果说喜欢的话，别忘了按个赞，还有订阅、分享、按铃铛，订阅、分享、
按铃铛，按下小铃铛的话，只要我上传新影片，它都会通知你，所以请记得回来哦。在你离开之前，我要告诉你，记得你是最棒、最美、最 amazing 的。See you next time. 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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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ye.